这个老外像模像样的打了一套太极，就在他收工离开的时候，看到路人送来的半根手指，妙女神探也是两眼放光。经法医初步检验，男人死于创伤性肢体损失，说白了就是被炸死的。从伤口来看，爆炸点在男人脚下，爆炸威力也不是很大。探员推测爆炸物可能是自制的土地雷，可公园里怎么会有地雷呢？就在这个时候，在四周巡视的老探员突然站定，并警告大家不要乱动，因为他的身后有半只老鼠和另一个弹坑，这说明他们所在的地方就是一片雷区。女探员有点懵，来的时候好好的，咋就回不去了呢？很快，扫雷小组抵达现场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他们只能通过金属探测仪一点点的排查，直到清理出一条安全的通道来。闲来无事，几人开始讨论案情。土地雷的碎片都分布在男人的上半身，这就说明爆炸发生时，男人正在低头看，而此地位于公园偏僻的角落。探员怀疑是不是这个男人在这边研究地雷，一不小心就把自己给炸死了。这说话的功夫，一条安全通道清理到了法医这边，破案要紧。他采集了男人的指纹和血液就先行离开了。经过指纹比对，法医也弄清楚了男人的身份，男人名叫死者，是一个民间排雷组织的联合创始人，这也就解释了他为什么和地雷有渊源了。与此同时，女探员这边也可以离开了。看着他越走越远的背影，老探员突然绷不住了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。原来他的一只脚就踩在了地雷上面，这个长得像尿盆一样的东西是自然界最硬的物质之一，真铁矿，只有在斗笠螺的牙齿中才能找到这种矿产。扫雷队员用这个东西盖在地雷上面，然后将绳子的一端系在老探员的小蛮腰上，几人猛地一拉，随着爆炸声传来，猛探二人组也狂奔回现场，好在有惊无险，老探员安然无恙。大家又将精力全部投入到案件中来，从死者合伙人那边了解到，他们一直都致力于排除旧战区的地雷，他们的目标是世界和平。探员问及他们有没有什么敌人，合伙人表示，鉴于他们的工作内容，好多武装力量都是他们为眼中钉肉中刺，而且死者负责拉赞助和公关工作，经常抛头露面，自然也就成为了那些人的首要目标。这样来说的话，嫌疑人的范围可就太广了。探员调取了死者的工作邮件，发现有个人频繁给死者发送恐吓信息，而那个人曾是死者的女助理，将女助理传唤到局里调查，这才知道她还是死者的前女友。她表示给死者发邮件并不是威胁他，而是在提醒他要不忘初心。近年来大家都掉进了金钱陷阱，沉迷于开派对拉关系，死者没事就在公园里打太极，每次去排雷也不会全力以赴了，这显然与他们公益到底的理念背道而驰了。最近听说死者与一名富婆联系紧密，也许他的死与富婆脱不开干系。经过调查，富婆真的是个富婆，资产过十亿，他最后一次露面就是与死者在雷区排雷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个富婆早就结婚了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法医将案发地的一颗土地雷给解剖了。事实证明，法医是万物皆可剖，他从解剖的土地雷里只找到了一些废弃的汽车零件，没有编码，也没有任何指纹，唯一可以确定的就是土地雷里的火药中含有大量的硼，爆炸燃烧会发出绿光，常用于烟花和照明弹，看来这凶手一定是个专业搞地雷的。最后探员将那个富婆也传唤到局里，他表示自己只是死者的资助者，去雷区也是为了实地考察一下项目。事后他们已经达成了捐助协议，从死者最新的宣传视频中得知，他们组织将会重新洗牌，并且会削减非必要开支，保证所有的捐款都用于服务社会，也就是说他们之前花天酒地的日子将不复存在了。另一边，死者血液的毒理检测也完成了，他的体内并没有检测到易爆化学物，这就说明土地雷并不是死者制造的。联想到死者喜欢在公园打太极，探员一致认为这是熟人作案，凶手一定知道死者的生活习惯。而这个时候，探员从死者的财务报表里也找到了一些端倪，账务信息显示他们组织的大部分开销都被合伙人拿走了，合伙人几乎每周都会开个派对，而且每次派对开始前都会有大型的烟花表演。猛探二人组相视一笑，对案情有了个大致的推测。探员们连夜来到了合伙人家里，而此刻合伙人的派对正在进行，看到探员找上门来，合伙人转身就走。当探员堵住他的时候，他手里正握着一条引线，想用炸弹威胁众人。合伙人告诉探员，做公益的尽头不就是赚大钱吗？死者放着花天酒地的日子不过，非要搞什么开源节流，这不是断自己的财路吗？老探员像看傻子一样的看着合伙人，一记右勾拳就将他打倒在地，他手里握着的只不过是一根晾衣绳罢了。